会锁定教会事工奉献主日，今仔日中华中会进行高活感谢。咱今仔日真欢喜，福冈教会陈茉莉牧师来到咱中间讲道。伊今仔日所要分享的信息是大使命，大使命。咱将时间交互陈牧师。各位兄弟姊妹平安。平安。社主会当伫教育主日这个时阵来甲大家来做伙来分享。咱今仔日所要分享的就是大使命吼。大先，咱先来看中会即道伫主日学大会伫8月中的时阵所做短短关系咱的教育部的即款的影片，互大家对伫咱中会的教育部有一寡认捌。即边中会的主日学大会，差不多有300几个人参加。伫食尾赢的，通过做伙伫遐学乐，然后有迄闯关的游戏，349个人。这是头前的品牌学乐。来充满我，生命泉源，来浇灌我，有你同行，不再惧怕，无论何处，紧紧跟随。生命泉源来浇灌我，有你同行，不再惧怕，无论何处，紧紧跟随。Walk in the river， 我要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我要 walk in the river， 我要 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Walk in the river， 我要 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我要 walk in the river， 我要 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我要 walk in the river， 我要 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我要 walk in the river， 我要 jump in the river， 我要 dance in the river of joy。 问咱一个问题，这边的主日学大会，伊的主题叫做什么？哦，够厉害，做真辛苦。奔跑吧门徒，就是互遮个细汉囡仔会当成做耶稣的学生。这个主题真有意义，对无？咱可以吼，学
拄仔咱的学生，咱的主日学的学生伫遮唱歌，我毋知恁有足感动的无？有无？其实伊第二首是唱花语迄首歌搁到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迄是一个奉献家己的歌。尾后一生听你，一生安怎？军队里，军队里就是这个大使命，就是军队主耶稣，然后要诚做运动，诚做学生。我听了我真感动。遮个囡仔会当受训练，诚做耶稣的学生，就安尼咱的教会伫后壁的气力就会哪来哪大，因为面对着现代的世界。以及规个社会的潮流，咱知影，即摆的囡仔因所面对的，是一个真无简单的一个情形。所以要安怎互咱的细汉囡仔会当伫即个中间来诚做学生？总是我也要互大家知影，349岁，其实伫即个中间，大人占一半。所以咱看即个数目，咱看即个数目。敢若真满意主日学大会那300几个人，总是我也要诚实，互咱知影，因为即个少子化，囡仔哪来哪少，所以差不多有个教会，大人比囡仔较济，妈妈嘛要对，搁学教会的主日学的老师所以伫即个中间，互咱知影讲，要安怎搁较会当保守遮个遮宝贵的囡仔。今仔日咱通过即个大使命，咱会当做伙也来关怀着，关怀着咱的教育，主日学教育，当然也包括成人的主日学教育。所有的教育，就是咱伫教会内底所有的装备。咱会当做伙将今仔日的圣经200名，咱去做伙来读一遍伫个投影片来大声请。所以你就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名洗礼，互因为你弟囝圣神的名，紧拿我所命令恁的，就甲遵守，搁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这个有华语各有华语，我们也一起来读一次来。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咱三个来祈祷，天父，阮需要你，教示阮，想使阮会当听会耳康，主阮的心要向你来拍开，愿圣神带领阮。想使阮有晓悟的心，互阮会当明白你的真理，互阮今仔日所听的对伫你的话语，阮得到造就，阮的心搁一遍得到火热，随着阮的脚步向前行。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拄仔咱所读的讲。恁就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其实伫迄个使万民做我的门徒这个门徒伊较属于动词，就是动词，互万民来做我的学生这个学生毋是一个名词就对，毋是干那挂一个名讲我就是耶稣的学生伊较属于讲，你着爱去门训。你着爱去训练所有的人，甚至伊迄个万民，你就是去招万百姓、万民。伊伫英文内底 ，all nations， 就是讲万国、万族。较属于用一个，较毋是讲伊对伊安尼那定，较属于一个国。所以咱知影，其实天父上帝的心是一个国家，是一个国家。对倒位开始看到，创世纪12章的第1节讲，伊竞选亚伯拉罕，讲我要互你成做一个大国。虽然是一个人，总是我要互你成做一个大国。这就是天父上帝的心意。所以
咱虽然到新约的教会，正做一个教会，总是上帝的心意，犹原是借着教会要来管理治理这个国家，犹原是一个国家。这个上帝国是一个治理甲管理的意思，这个国，一个掌权，所以是一个国，毋是干那讲咱伫教会，咱即摆伫教会内底，咱教会内底会当拢诚好势，就是安尼，毋是，就是教会内底会影响力，会当扩大到伫一个国家。所以咱看亚伯拉罕这个民族有成做一个国家无？有啊！1948年。以色列这个国家就伫上帝所应允迄个地来成立，所以这是一个奇迹，这也是上帝伊家己的话语内底一个应允的完成，互咱看见，咱搁真个爱上帝，甲咱还阁咧讲话，所以这个会当去门训，会当伫教会内底所有的人来诚侪军队主耶稣的，然后到伫外口。总是伫今仔日，咱做伙来想看卖咧。当耶稣伊伫要离开伊的学生，即伊伫遐最后所讲的，遮所讲遮个话，伊对啥物人讲？对伊的学生对无？对。伊的学生几个人？11个人，剩11个人。然后讲到啥物人？咱先来情境分析，咱读圣经。研究圣经就伫遮，咱进入伫迄个中间讲，耶稣伫迄个时阵，伊甲伊的学生11个学生讲，伫遐做讲到啥物款的人，就是讲到万民嘛，讲到万百姓嘛，讲到万国嘛，讲到万族，所以咱伫遮看到讲，伊甲伊的学生11个学生讲，然后讲恁着11个人尔，恁着去到甲万百姓、万国去甲因安怎？甲因行洗礼。伫遐，我所教示恁的，所命令恁的，恁来教示因，互因会当来归伫爸囝圣神的名。所以，伫我一日甲恁伫咧到落尾，耶稣伫遐所讲的讲，我一日甲恁伫咧到落尾，请问会改变无？袂改变。主讲的话袂改变，要诚侪咱的困难。所以，咱看伊伫遐，头拄我所讲的讲，伊的内容是啥物？就是诚侪学生来做门徒，然后来洗礼，然后来教示，来训练，总是伫这个中间，兄弟姊妹，我爱咱来想这个关键点，关键伫倒位？关键伫倒位？要安怎做学生啊？对无？11个学生，恁军队其实原本几个人军队？12个啊，总是即摆11个尔，表示有一个是失败。所以要军队诚侪耶稣的学生，即个做门徒，伊即摆剩即11个讲，恁诚侪我的门徒，其实伫迄个中间，因还阁有一寡无解清楚。所以等候伫5旬节的时，圣神降临，因所领受的迄款的困难。所以要门训别人进前，家己知影要安怎？互耶稣来门训，要安怎来诚侪耶稣的学生？圣神会教示咱，所以咱有一个讲道讲，你要刮别人的胡子之前安怎？先把自己的胡子刮干净对无？所以兄弟姊妹，咱要门训，咱讲咱要对其他的人，要带人来信耶稣，凭什么？凭我是耶稣的门徒，凭着我已经认捌耶稣，我诚侪耶稣的学生，我跟对耶稣的。所以伫这个中间，咱来想看卖咧，你是安怎来信耶稣的？你信耶稣，迄阵的动机是啥物啦？会当安尼讲啦，大部分咱拢会感觉讲，信耶稣就是要来得永生嘛，对无？信耶稣就会当来得到一个永远活的生命，无毋对。总是伫原文内底，迄个永生伊是一个地名，将来会到迄个所在。所以信耶稣
将来耶稣就会为咱陪伴，天父上帝为着咱陪伴迄个所在咯。所以到底信耶稣这个过程内底，我要做啥物？敢是为着我本身，我的家庭会当好势吗？为着我的破病会当得到好吗？也是为着我的前途，也是为着我的囝儿，也是为着我的囝会当较紧结婚，愿意生囝，组织一个家庭，也是为着我的查某囝会当紧有找着男朋友。即摆这个无好，因为毋捌煮，伫顶顶遮的，也是头路拢无好势，敢若为着遮的伫遐咧烦恼尔吗？我相信有人会捌听过一个故事，有一个做事的人，一个农夫，到伫有一天，伊伫遐咧庇护，看到教会外口，伊就带入去内底，看入去内底咧做礼拜，做礼拜了后，伊就伫遐等要甲牧师讲话。牧师就看到伊无走，佫是一个新的人，就甲伊讲话。伊讲：牧师，我头拄伫外口讲，信耶稣会当得到水牛，我即摆来遮，我嘛想要信耶稣就对啦吼。结果牧师就感觉讲：怪怪，哪会信耶稣会当得到水牛啦吼？伊讲恁外口有写，当时外口迄个邮差已经落去啊啦吼，信耶稣得永生面顶迄点无去啊啦吼，迄个心下面迄环无去啊，所以迄个农夫伊想讲信耶稣会当得到水牛所以伊就要入去内底，伊讲伊要信耶稣，要得水牛。兄弟姊妹，你信耶稣要得到啥物？你信耶稣要得到啥物？然后，你敢拢有得到？是安怎无得到？我相信足侪人起初要来认捌主，上界重的动机，一定就是有拄着困难。你假使你若是第一代的基督徒，总是也足侪，亲像我共款，第三代、第四代的基督徒，咱是安怎要跟对咱的老爸，跟对咱的阿公来信耶稣？伫即个中间，咱有做做祈祷，有得到吗？对我来讲，我感觉为着我家己所求的有做做，其实无照安尼来，是安怎？因为主讲，你所需要的，我拢知影，拢要互你，你着爱成就什么？上帝的国，上帝的义，神的国，神的义。这句话好沉重哦，足大的，到底是什么意思呢？什么是上帝的国？敢是实际的吗？还是一个虚拟的？一个亲像即摆电脑内底、手机仔内底会当凊彩入去一个虚拟的上帝国，一个安尼用电脑写出来上帝国，我只要入去内底，我每礼拜有去做礼拜打卡。用安尼，然后我退出，我搁游玩我的现实的世界内底，上帝国总呢游袂入来。总是兄弟姊妹，我要甲咱讲，希伯来民族是一个足实际的民族。列比讲，假使你若伫你的生活内底，若无有参与你的信仰，你若无在，换一句话讲，你若无在了伫你的生活内底，用信仰来生活。你无应该生伫这个世间，这是一个犹太的列比讲的。所以咱看到，敢若捌旧约圣经这个犹太民族，伊要搁咧信犹太教，无相信耶稣的，因对伫信仰已经占落实啦。申命记第6章的第40讲，无论坐咧，无论徛咧，拢爱讲什么？以色列啦，着爱听。耶和华上帝就是你独一的上帝，兄弟姊妹，这句话对咱来讲，嘛是真的啊，嘛是着爱咱来宣告的。总是是安怎伫咱的生命的内底，伊还阁有感觉，甲这个信仰离开较远的，是安怎无得到？咱做伙来看吼，歹势吼，帮我调一下那个 PPT。伫这个中间，伫世界内底，咱有看到有做对无？这个世界暂时用到撒旦咧做王，世界内底的做是大魔相，
然后有，你想教会内底，圣经内底讲，恁背逆无承认我，其实就是拜偶像的罪。恁背逆，恁虽然认我做上帝，总是无专心来拜我，这就是一个顽梗悖逆，顽梗悖逆的罪。咱伫这个世界，咱看这个世界是充满一个淫乱的世界。即摆的新闻，差不多社会新闻，逐工拢有关系淫乱的即款的新闻，看着足艰苦，看着足艰苦，差不多腥膻色，咱差不多就是即摆的媒体足爱报的物件，即款的色情啦，还是迄款的淫乱，无论发生伫啥物款身份的人，拢要甲报出来。无论发生伫啥物款年纪的人，求主怜悯咱。即款的淫乱，伫咱教会无吗？共款伫罪内底，总是伫信仰内底，无有专一来听上帝，无有专一来听主，也是一个淫乱，也是一个淫乱。过来，咱看这个世界的罪，就是老母国人的罪的罪。到处有迄凶杀老母国人的罪。即个老母国人的罪有啥物款带来啥物款的影响？就是土地受到玷污，拍垃圾，土地拍垃圾。阿伯的火，当该稳杀伊的时，即个阿伯的火地上安怎伫遐咧熬叫？所以，即个母国人的火是会拍垃圾即个地面，拍垃圾即个土地，罪就有权利伫迄个所在。拍垃圾迄个土地，当咱若无去洁净，当咱徛伫即个地上，属于主的人若无起来讲，主啊，求你怜悯我，亲像祭司共款伫遐代求的话，即个罪有权伫遐。所以，兄弟姊妹，伫民间宗教。我相信，你每一摆看迄个所在后发生代志的路边的路，伫遐有车祸，人拢会伫遐创啥物？烧金对无？可能伫台北较袂发生，总是伫较庄骹伊会伫遐。迄是啥物款？迄有一个属灵的意义伫遐，就是毋茫伫遐，互即个拍垃圾、老母国人的火，伫遮会当来得到解毒。这是一半有属灵的意思伫遐。所以，伊迄个所在有拍垃圾的土地，伫灵界内底就拍开咯，对黑暗的款式就会当来拍开。求主怜悯咱，求主怜悯咱，咱诚做一个甲主相通的、属灵的，咱爱了解这，迄毋是一个迷信啊。咱只是毋免去遐烧金纸，咱爱安怎？咱爱举起咱圣洁的手，讲主啊，求你怜悯。求你用宝血来洗清这个土地，所以共款老母国人的血，咱伫教会内底做假的见证，亲像老母国人的血共款。所以兄弟姊妹，世界充满罪，伫教会内底有缘，需要主的怜悯，还佫有遮的背逆、无专一来听主，做假的见证伫咱的中间。所以咱看规个世界，原本创世纪第1章的26再到28，再讲上帝伊创造天地，然后遮个万物要互人类，互咱人会当来管理地理，空中的飞鸟、海面的鱼，伊爱人安怎生拖济济，遍满地面，总是咱有生拖济济无？头拄我讲，即摆的囡仔哪来哪少？咱有管理地理无？咱来管理地理，咱来向主来讲，主啊，求你赦免我。我无照你的意思来管理地理，地势即摆安怎？臭氧层破空，即摆的树柜已经毋是亲像以前啊，即摆的河流安怎？污染，兄弟姊妹，这个地理管理的智慧是对上帝来，地理管理
对倒位来？其实爱讲对上帝的话来。我要甲大家讲，以色列这个国家，1948年才成立的这个国家。请问，咱在场捌去过以色列的人举手？老师一定去足侪遍的吼。感谢主吼，我敢若伫员工面前咧人大堂吼。以色列迄个所在，我即摆讲伊拢会甲我讲，是安尼安尼啦吼，讲我对。以色列即个国家吼，伊的下骹是毋是一个石盘？伊是一个袂涉水的、袂蓄水的，所以即块土地伊的雨水足少，伊的雨水差不多咱台湾吼落3工哈，伊规年的雨水。结果我要甲大家讲，咱台湾有欠水无？有咧。总是以色列这个无雨的国家，伊2013年、2013年，伊已经向全世界讲，阮的国家无欠水。有奇妙无？因讲上帝望掌管，因的智慧欠雨无欠水啦，因会当对海水淡化咧，海水淡化1公吨0.4还是0.6美元呢？我会记得我今年4月有去澎湖伫遐教会做伙祈祷，我看到澎湖伊的海水淡化吼，自来水公司讲海水淡化足贵的，请你爱节约用水啦，节约用水。我相信咱的海水咧淡化的成本应该比以色列更加，伊差不多有7%-80%的废水因为水伊拢会当来变做通用的水，甚至会当啉，总是因无摕来啉，惊人的心啦去研究，所以因的水是用来灌溉。以色列有一个上界厉害的灌溉，就是叫做滴灌技术，对无？伊伫迄植物的边仔一条管牵水，拢装一空，对伊所需要的水、所需要的养分，伊用电脑、用手机啊，伊的农夫拢做够的，伊拢用手机啊，就会当控制正大片。即摆伊所需要拢伫遐控制，啥物时阵爱养分，啥物时阵爱水，所以伊的水拢袂去浪费，袂浪费。我甲你讲，滴灌技术伊卖出去啊！哇，这个国家是安怎卖出去？因讲阮相信上帝会阁互我一个创新啦，所以竟然将因上出名的这个滴灌技术这个技术已经入去。所以兄弟姊妹，地理对咱来讲，咱已经失去。即摆讲到这个罪伫第一层面，所以咱看到伫这个所有的罪内面，咱实在是真艰苦。总是咱仰望咱的主会当来拯救咱。总是你看迄第二层天第2节内底遐是咧讲以弗所书第6章，有熟悉无？第6章12节，伊讲遐个完证书的掌管的黑暗款式，天顶的遐个魔君，伫遐咧一站，亲像军队共款，一步一步愈来愈大，是伫咱的顶面，伫罪的中间，罪压制。咱呼求，仰望主会当来，主耶稣来，就是要来杜灭魔鬼的作为。所以兄弟姊妹，咱需要有人伫遮祈祷讲：主啊，愿你来，愿你来阮的中间，赦免阮所有一切的罪。请问，亲像阮鹿港，咱拢知影遐就是妈祖介兴对无？遐人因有才调来呼求主耶稣吗？无啊。我有一个朋友牧师，伊是伫新港，伊讲伊对台北倒来传福音的时，伊对面的阿婆，伊大概来讲吼，咱来信耶稣，哈利路亚，拢好，结果来讲啊，你着呼求主耶稣，伊的嘴无一条讲出主耶稣这3字的，伊较讲拢讲神明的名出来，伊感觉足奇怪，兄弟姊妹，迄著是一个蒙蔽啊，迄是一个灵的一个蒙蔽，你对这个人的传福音，你无迄个地方。会规个一个遮杂，亲像迄神因所有的偶像，因伫遐咧示警绕境，迄是拢有一个秩序。所以你看迄以弗所书第6章的12节，一站，最后的势力是有一个结果，有一个结果。
有一个结果。所以一赞一赞，一赞一赞。所以咱若敢若讲主啊，求你，互我的生活会当平安无事，执政的迄赞就会甲你动起来。咱来讲主啊，愿你的国会当临到，安尼就请去到上界面顶迄赞。天空属灵的恶魔，伫迄赞的压制之下，就是一个国，就是一个上帝国，一个光明的国度，面对着一个黑暗的国度。兄弟姊妹，咱真侪耶稣的学生，咱所要面对的就是遮的，因为耶稣讲，咱所有需要的，伊拢总互咱啊。孝良、明白、注意、知影上帝的心意。上帝的心意就是你来知影，我的心意。我爱的就是这个规个国家会当来归附我。咱有盼望咱的台湾诚做上帝国无？有啊。当咱的台湾诚做上帝国，当诚做在上掌权的人，就是讲做总统的以及伊所有遮的，若是拢会当归附主，会当认捌圣经内底所有治理管理，咱的台湾会转化吗？会啊，一定会转化的。即款的国家，咱伫遮的生活，咱敢需要有做足侪气力，是伫遐抗争，伫遐要安怎？咱会当足侪气力，到底要安怎来研究？要安怎互工课，互人民搁较好的生活？敢毋是咧？以色列的总理，因遮尔侪总理，遮尔侪无共款的族群伫内底的生活，比咱台湾较侪。总是因所有的人拢知影。在上诚做总理的人，因拢知影，因即个国家所要面对的，就是互所有的人伫即个土地会当生活。头拄仔甲咱讲，因欠雨无欠水，请问因有石油无？无，因无石油啊，对无？因所有其他的国家，因边仔四周围的国家拢有石油，敢若以色列即个国家无石油。总是我要甲大家讲，因欠油，因无欠电。因会当发电求主，结果因嘛欠土地，因为以色列做者旷野对无？旷野沙漠做者，因欠土地，因无欠农产品，因是诚侪欧洲冬天的一个仓储啊。安尼讲，因的乳牛、因的羚牛会当伫沙漠内底，伫遐有一个牧场。啊，伫遐生，抑阁是全世界上较好的品质。你伫以色列任务零，你毋免烦恼内底是毋是有其他的啥物抗生素等等足侪物件，因的所有一切的生产。所以咱看到一个，若按照主的治理管理就会办。总是咱知影，咱也要到遐，要安怎对遐主耶稣呼求主耶稣，所有的人诚侪主的学生会当伫即个中间。好，咱讲第约翰一书3章8节，耶稣来就是要杜绝魔鬼一切的作为，互咱会当对第三层天对上帝的旨意带来到遮，会当冲破，会当冲破。这就是每一摆当咱的祈祷，要安怎互咱的祈祷会当去到上帝，下伫上帝的心意，毋是诚侪妄想。过来。邀请咱做伙来想，我头拄问讲，我信耶稣，然后咧，来想看下咧，规个诚侪基督徒的一个过程的中间，第一个就是无道友，迄是一个进，诚侪基督徒是一个进程啦，一个进行进程。你甲你的隔壁讲，诚侪基督徒是一个进程，向前行的是一直行的。所以，请问咱诚侪基督徒伫迄无道友，甲一直停伫无道友的中间，毋是嘛？对无？想看觅咧，有时无道友来受洗，受洗了后，但是安怎，并无完全相信，还阁有足侪谣疑，还阁有足侪疑问，对无？我拢甲教会兄弟姊妹讲，当你来到教会要做礼拜，你爱准备心。当时就爱准备，你当时就咧准备心要来做礼拜，毋是下早啊，昨暝拜六的暗时，拜六暗时咧困进前啊，
通常若休困，拢会做晚困的吼。你若会当较早困，我感觉这就是真好。去较早，迄个心的准备最重要的。若无当你透早来到礼拜堂的时阵吼，你还阁有做者其他的思想，其他要伫你的脑筋里面要伫遐干扰的。所以其实咱爱有一个操练。我来要做礼拜，我伫进前，我着准备好，我所有要奉献的，我着准备好，我要放伫倒位。这拢是一个，你要诚侪基督徒，你要跟随主耶稣，是一个，咱莫讲一定爱安尼，迄著是你愿意的一个正确的态度，是一个态度，是一个态度。所以咱受洗了后，无完全相信，到相信。这段的时间，你嘛会当为足紧的，因为你若每一届有准备心，用好的态度来到主的面前，每一届所有的礼拜，你自入来到当，你就会当讲：主啊，我学了你，阿免。所有一切的敬拜，所有一切伫今仔日的礼拜，我完全同意，因为遮的拢要来应光你，因为遮的拢要来带我认捌你，迄就是相信。感谢主，安尼，过来咧，咱有受造就无？我发现咱教会足好诶，永福教会，我8:45就来到教会门骹口，哇，哈热热啊！足侪台车差不多拢安尼一排就要来教会，然后有长老已经伫门口，我足欢喜，感谢主。全台湾啊，教会拢会当亲像安尼吼，真正是感谢主。这就是来到遮，兼且有服侍，伊要较早来有备。啊，听咱知影咱教会嘛有圣经学院，这就是受造就啊，吼，知识的受造就。过来咧，每一个兄弟姊妹，咱的生命拢会受修正。这受修正的基督徒的生命，对伫咱来讲，这就是咱每一个人拢爱面对的。你的生命有受修正无？假使咱的生命嘛无受修正，你差不多就已经干那伫遮定性了。因为每一届咱所经过所有的死荫的山谷，拢需要挖靠主一个进程。所以咱讲要称义，对遮相信了后，咱就要因为咱的相信来成做义。这个称义，甲佫会成做成的路程，是到路尾见上帝的时阵啦，才会当成做圣洁啦。所以伫这个成做圣洁的中间，不时有引诱，不时有犯罪，不时有生命受修正，有大的有细的。你有愿意吗？你有愿意受修正吗？一个愿意受修正的生命，才会成做一个温度的生命。门徒是安怎讲？就是愿意背起我的十字架，愿意举起我的十字架。迄个十字架就是修正，迄个十字架就是修正。每一个人的十字架拢无共款，总是我愿意。然后伫这个军队的中间，一步一步倚靠上帝，一步一步通过主耶稣来成做圣洁，成做得胜者。这就是基督徒的进程。兄弟姊妹，你是倒一位？最后，你互咱来想看卖咧，诚侪大使命的思考，咱诚侪要来完成这个大使命。照讲对11个人，已经福音2000年福音传遍全世界。头先是对11个人尔，照讲即摆全世界的基督徒运动足侪，迄个品质嘛袂较输彼得啊，嘛袂较输约翰啊、雅各啊、多马。总是伫这个中间，咱来反省。基督教是一个真够反省的一个宗教，真侪基督徒，咱每天拢伫甲主结连的中间，咱来想：主啊，我是跟对伊吗？我已经跟对真侪跟对主耶稣吗？主耶稣讲：你若是要跟对我，你就看无家己，放杀家己。什么是看无家己？就是咱。还阁掠自我，诚侪第一重要。什么是看无家己？就是讲主啊，愿意来掌权者王位伫我的生命中间。我知影这无简单，诚侪一个牧师，嘛无在了完全做到。
总是我互大家一个提醒，就是你每届咧做决定的时，你有想着讲，安尼毋知我的厝会安怎决定？还是每届你咧甲人讲话，还是要骂人，还是要生气，顶顶食的，是看着欢喜就要出气的时阵，你会想讲，主啊，这是你爱我做的嘛？这就是放杀家己，这就是看无家己，这就是讲主啊，愿意来掌权坐王位伫我的顶面，过来掠去是一个，掠去是一个。就是修正，咱的生命爱受修正。咱有一个旧的人，这个旧的人认捌主耶稣，咱讲伫主耶稣基督内面，一切拢诚做新的，诚做新创造的，敢若足紧的吼。总是这个旧的人的对付吼，无简单的，吼旧的人的对付无简单。这个旧的我需要来对付啦，敢毋是咧？我知影有一个已经信主。伊本来是一个长老的囝婿，毋是嫁来啦吼，带长老的查某囝吼，已经7八年，总是伊拢来教会，拢诚侪一个旁观者，因为伊诚侪长老的囝婿，伊拢做侪知影做侪教会内底会歹代志，所以伊嘛感觉讲教会不过基础，总是尾后圣神做工，互伊来挖靠主。当伊挖靠主了后，伊逐工做认真读圣经啊，然后伊第一个就是将伊的婚改掉。哇，伊的太太吼，足无相信的啦，一个先生过去吼，拢嘛是咧玩手机游戏吼，搁食薰安尼，哪会改变遐济？然后尾后伊对手机仔的游戏拢用掉，伊的手机仔内底拢当落圣经，差不多拢用手机咧读圣经，一工读足济圣经啊，一直读。总是伊太太袂习惯，讲一工人骂我，你毋是读做一圣经，你哪会阁共款？足挫折，足挫折的啦。这个兄弟，伊就去找牧师，伊讲牧师啊，我拄着即款的困难，我讲无要紧，你继续祈祷，因为安怎？这个旧的人啊，还袂完全死去啊。旧的人爱安怎？逐工面对。兄弟姊妹，毋是一个敢若拄信主的人安尼，咱足侪大基督徒，即个旧的我吼，愈侪啊，愈理所当然啊，愈甲咱伫遐安怎做伙，咱差不多吼，拢放伊煞，无要紧啦，就安尼啊，安尼就遮侪代啊。甚至有人讲我吼将来到上帝遐吼，边仔佫号一位互你来。迄是人甲我讲的啦，伊讲无属伊哪会即款想法哈？我讲无要紧，咱再去讲。伊讲我著已经信主啊，我会当上天堂将来我到上帝遐，我伫边仔，我的边仔号一位吼，才互你会当来坐安尼，咱做伙就对啦。圣经讲，毋是伫遐呼叫主啊主啊，即款的人拢会当有天国，敢毋是咧？求主怜悯咱。我的基督徒的进程在哪里？互恁看一遍。你的基督徒的进程在哪里？是毋是已经到伫遮八十字架？求主加添咱气力，咱三个来祈祷。主，阮伫你的面前，阮承认，阮坐时阵看阮家己较悬伫你。虽然阮的喙讲主啊，求你来坐王位，来掌权伫阮的生命中间。虽然阮伫洗礼的时，阮也已经宣誓，总是主，阮承认，阮是一个软赤的人。阮这个旧的我，老亚当，又愿伫阮的生命的中间，好睡好睡，好食困。主，因为是阮放伊好食困，求主你怜悯阮，赏赐阮气力，阮愿意，互主你来修正阮的生命。阮也决志付出代价来跟对你，来生互阮会当来诚侪真实的学生，真实的学生，互阮的十字架是时常就是甲阮结连，互阮内面迄个属灵的人会当来大汉、大气力，互阮的生命诚侪主你阳光同在的所在。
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